安播足球快讯。2021年5月24号，欧国杯 D 组形势浅色，英格兰。由世界排名由高到低讲起，率先介绍 D 组中嘅英格兰。任何一次洲际大赛前，三狮军团总系夺冠热门之一，佢哋系收视同话题嘅流量担当。可惜队史上仅夺得过一次大赛冠军，1966年嘅世界杯。喺欧国杯历史上有过9次参加经历，最佳战绩亦只系季军。尤其2000年之后嘅最近4届，喺英超联赛火遍全球嘅情况下，佢哋嘅国家队连准决赛都冇机会征战。不过当下呢支英军胜在多数球员处于当打之年，后场有路基索尔、亚历山大亚诺同哈利马古尼等名将，中前场仲拥天才拉舒福特同积顿新祖，同埋足坛当红中锋夏利卡尼。届时火力全开嘅三狮军团，显然会令对手难以抵挡。以最近参加过嘅三届欧国杯为例，英格兰至少都能够保证分组赛出线。唔出意外嘅话，今届 D 组其中一个出线名额必然系英格兰所拥有。你听紧嘅系安播足球快讯，我哋为你提供各国球赛嘅赛前分析、赛后报告、足球世界花絮。多谢你嘅收听。M 直播提供英超、意甲、法甲、NBA 等精彩足球、篮球赛事嘅直播服务，立即下载 M 直播。